大家好，我是叶子，每天用简单的食材分享好吃的家常菜做法。花菜是比较常见而且价格比较实惠的食材，怎么做简单又好吃？咱们今天来分享一道孩子特别爱吃的花菜做法。这道菜中我们选用的是有机花菜，它的水分充足，而且口感清甜。准备半个花菜，把它切成小块，先放入到水中。在清洗的时候，可以加入适量的食盐，浸泡3分钟，这样可以很好的清除花菜缝隙中的杂质与灰尘。清洗出来的花菜也比较洁净鲜亮。洗净的花菜先控干水分备用。接下来准备1到2个的西红柿，这样可以增加它丰富的营养和口感。西红柿1分为2后，把中心较硬的根节去除干净。西红柿的表皮可以根据自己的喜好去留。接下来把西红柿直接切成小块，切好后先装入盘中备用。准备1把洗净的小香葱，直接切成小段，切好后装入盘中备用。准备2粒大蒜，直接切成蒜片，切好后和葱段放一起备用。接下来先在锅中加入适量的清水烧开，然后在里面加入1勺的食盐和几滴的食用油。接下来把控干水分的花菜倒入锅中进行焯水，把花菜先在锅中大约煮至2分钟，表面略微有一些透亮、颜色翠绿的状态。这个时候再把它捞出，控干水分，先放一旁备用。接下来在锅中先加入适量的油，不需要太多。油热后把蒜片倒入锅中，略微煸炒出香味，然后再把西红柿块添加到锅中，略微煸炒。在炒制西红柿的过程中，可以先加入1小勺的食盐，这样可以让西红柿快速的软化出沙。把西红柿在锅中炒制到这种比较柔软而且出沙的状态。接下来在里面加入2勺的番茄酱，增加酸甜的口感。然后继续把西红柿在锅中进行炒制，炒制到这种比较粘稠出水的状态。然后在里面加入1碗的清水，先把锅中的汤汁烧开后，再把焯好水的花菜添加到里面，略微烧制，可以让花菜更加充分的入味。在烧制的过程中加入适量的食盐，加入1勺的鸡精提鲜。这道菜中不需要过多的调味料。把锅中的汤汁烧制到不多的状态，然后再从锅边淋入适量的水淀粉，用大火收汁，把汤汁收汁到浓稠的状态，然后再把准备好的香葱段添加到里面，煸炒增香。炒大约4到5秒钟，葱段变软，激发出香味，就可以出锅装盘了。花菜用这种方法做，酸甜可口，而且非常的开胃又下饭，清爽不油腻，很受孩子们的喜爱。是叶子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请点赞关注哦，感谢大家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见。